本期视频呢，这个核桃看一下尖儿这个位置啊，有一个小的磕碰，这应该是不小心掉地下摔的。然后看一下这个核桃要怎么去修复。那么我是先用的这个保健针，把这个摔的地方给它平一平，打磨一下，然后修出这个边缝和这个纹路的地方，然后再进行修整和调整这个核桃尖的一个形状。因为这个东西吧，它就是说修完了之后，它有可能这个尖的位置它会改变，然后就要整体的去考虑它这个形状和两个核桃配对的一个情况，那么就要进行不断的调整，争取让它达到一个我们所希望的一个效果。用保健针做完之后，用小球针，然后来把这个纹路有棱角的地方给它打一打，最后呢就用这个 OPI， 先用粗的那面，然后再用细的那面给它进行一下抛光和去掉这个刀痕，直接用刀修，它后期的话不伤害骨质，就不会影响盘玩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说到这儿了，如果感觉本视频还可以，就请给我留个关注吧，我是韩凡，谢谢。